诗篇这样说：耶和华，你的慈爱上及诸天，你的信实达到穹苍，你的公义好像高山，你的盼望如同深渊。耶和华，人民深处你都救活。神啊，你的慈爱何其宝贵，世人投靠在你翅膀的荫下，他们必依你殿里的甘甜得以饱足，你也必叫他们喝你乐河的水，因为在你那里有生命的源头，在你的光中我们必得见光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邀请你不只是拍手，不只是享受诗歌，今晚让它成为你的敬拜，把你的身体动起来，进到里面，让上帝荣耀的盼望在我们心里面，以致我们心里有一个很深的有福的确据。